搞去嘛来！1、2，go！ 搞吧。搞啊！再来一个，来，你蹦，来，预备，蹦一个，你鼓地下，蹦，预备，走！搞吧。啊，吃，谁装的麻酱的吃哈？又是牙黑睁开，急眼。哎呀，你孩子咳嗽急眼照样整的，你他更急眼呐！给打针也不气行，得吱吱叫唤，打针打一回行，打2回就整不去了。挨着得打开打。他不跟去呀。我一上那里边玩儿，人都不去了。人家领导你说。他记得啊。咳嗽难受吧，有点。难受吧，高年大难受吧？你不打针那能好了吧？我说一会儿电动车充充电，我拖下来上那看看你。还得打针。他听着他上回没上回，你真没打针。吃药你不管事儿都给打针，哎，这个人。哎呀，这算是讲什么？不是正屋里去，这连打个连出招，家他妈的上气这。念不动了啊！跟个泥鳅一样。啊，有偏这。你看那小羊都吃多天药了，哐哐那种。这回这感冒厉害都。要不那回我说不行，给他输2天液。他妈说哪有功夫给他输液呀？谁给他输液呀？他得到考试时候呢。他马上就得考试了吧？过了他都生气了。打针你不行啊？没人管他。照样吃的药儿，这比早先轻点儿。他轻点儿了。这感冒这玩意儿好热感传的，你看看一个感冒好几个感冒的下来。他刚才快好的时候，他传染哪一个？啊。完了，那都是我传的。就我先是奶奶传好这个感冒哈啊？是吧？你那大车拉几个？你那大车？不拉鸡。不拉鸡。你排的不行，得他搁那排才行嘞。哪去了？这玩意儿俩孩子都感冒，你说你没事了呀？没事，马到这也不好。哎，这玩意儿麻烦死。我光吃有机药丸子吃10天了。那你咳嗽没这厉害了，你咳嗽了就夜里你大娘给一瓶那个治咳嗽的，又吃那个的，有机的吃没了，吃那个。那你在那哪里吃药管事儿？哎呀，我总去拿去，我拿3回了都。嘿，我7回给烧1回，7回给烧1回。那你说有病你不买药怎么着嘞？那个吃了管事儿，你再换个药，你换个药不一定管事儿了就。哎，人家给包一点。他不到这些天他好不了啊，这重感冒。哎，咳嗽不好就给他打针还得。他都不是有点厉害哈，这会儿都没听他咳嗽。他咳嗽厉害。哦。你说打针行吧？不行。这阵咳嗽轻点了，你哐哐一阵咳嗽。哎，小吉啊，给你大爷找个法。这不是7万，这是9万。9万。这个是什么呀？绿风。发财，你说发财。哈。你说这玩意儿得给打针去，不打针也不行。吃药都吃，不管事儿管不事的。吃药吃。一打针打完摘开还是气，到那传上一针，第二插气的时候一看那个弯都不起，人家都不行了。到那哈都不下车了，死活认不下来。但是多年好给大家咳嗽的包子啥也不吃。教练给看这是嘴长了口上好像是。被人敲出来的，这也不是屋里起。我说你赶出来看看吧。哎呀，你声儿挺大呀。被人出来看见他不上屋里起，他不屋里起。打你，我也是这样。我这一屋都是咱感冒的完事儿，我给你找哈。都冻着，俺这连蛋儿。这把孩子给传了啊！他奶奶也冻着，还都冻着。哎呀，你家没冻着。这段时间都是净感冒。啊，你说车拉的话在这儿坐着。这都坐着，别的家就叫唤，光知道叫唤。哪有不叫了？没看着啊！真个冻着小孩儿。哎，戴上帽子就落，戴上帽子就落。也不戴帽子。